我是娜美，欢迎来到娜美教室。今天要带你认识一个改变世界的人。1982年初，迈克·杰克森走进洛杉矶西木区的西湖录音室。他23岁 ，Off the Wall 已经证明了他能做出畅销专辑，但他心里藏住一个更大的野心，他要做出一张让全世界都无法忽视的唱片。他告诉制作人昆西·琼斯，这次不一样，他要的不是好听，他要的是每一首歌都像一把刀。这张专辑最初的名字其实不是颤栗，而是午夜时刻。迈克后来觉得这个名字太普通，配不上他心里那种说不出来的紧张感，那种介于恐惧和兴奋之间的情绪。某天深夜，他突然想到一个词，颤栗，那种让皮肤发麻的感觉，正是他想要整张专辑传达的东西。录制过程并不轻松，迈克对细节的要求近乎偏执，一段贝斯线可能重录超过50次，直到他觉得那个音符摸起来是对的。工程师布鲁斯·史威廷回忆说，迈克从来不是用耳朵在听音乐，他是用全身在听，如果身体没有反应，那段音乐就是不对的。颤栗专辑里有一首歌几乎被丢进垃圾桶，那是比利真。昆西一开始觉得这首歌的开场贝斯线太奇怪，标题听起来也容易让人联想到网球选手比利真金恩，怕引起误会。但迈克坚持留下这首歌，他说这个节奏会让人不由自主地动起来，他是对的。1983年5月，美国国家广播公司举办了一场名为 Motown 25昨日今日永远的特别节目，纪念 Motown 成立25周年。迈克受邀回去表演杰克森5人组的经典曲目，但他私下决定要在节目里加进一个全新的东西。那天晚上，他穿着一件镶着水钻的黑色夹克和一只白色手套，唱起比利真。唱到一半，他突然做出一个动作，双脚旁扶违反了地球的重力法则，往后滑行，却看起来像在往前走。那就是月球漫步，全世界第一次在电视上看到这个舞步。摄影棚里的观众瞬间安静下来，几秒后爆出惊呼和掌声，连迈克自己后来都说，他能感觉到那一瞬间，整个房间的空气都变了。有趣的是，月球漫步并不是迈克发明的舞步，这种滑步技巧其实源自街头舞者和默剧表演。迈克从舞团工作人员杰佛瑞·丹尼尔身上学会了基本动作，然后加进自己的节奏感和肢体语言，把它变成了属于自己的招牌。他后来说，重要的不是谁先发明了它，而是谁能让全世界都记住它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继续看迈克的故事。1983年的 MTV 才刚刚起步2年，当时这个音乐电视频道几乎不播放黑人艺人的音乐录影带，业界普遍的说法是 MTV 的观众群是摇滚乐迷，不会接受其他类型的音乐。迈克的唱片公司向 MTV 施压，甚至放话，如果不播放迈克的影片，整家公司的其他艺人作品也会一起抽掉。最后 MTV 让步了，开始播放比利真的音乐录影带。结果证明，所谓观众不接受的说法根本是错的，这支影片立刻成为当时最受欢迎的内容之一。迈克·杰克森不只打进了摇滚乐迷的世界，他重新定义了整个频道存在的意义。真正把音乐录影带推上艺术层次的，是1983年底发行的颤栗同名单曲影片。这支由导演约翰·兰迪斯执导的14分钟短片，融合了恐怖片元素和精致的舞蹈编排，预算高达50万美元，远远超过当时任何一支音乐录影带的规格。它甚至先在电影院上映，像一部真正的电影一样。
影片中麦可变身成狼人和僵尸的特效化妆，由好莱坞知名特效大师瑞克·贝克亲手打造，每次上妆要花上好几个小时。据说有一次拍摄到深夜，麦可顶着厚重的狼人特效装睡着在化妆椅上，剧组工作人员不敢叫醒他破坏了那身精心打造的造型，只能耐心等他自然醒来。颤栗专辑最终创下了至今仍难以打破的纪录，他在告示牌200大专辑榜上连续37周蝉联冠军，总共在榜上停留超过80周。专辑里7首单曲全部打进排行榜前10名，这个成就直到今天都极为罕见。全球销售数字超过6600万张，让它成为史上最畅销的专辑。1984年的葛莱美奖颁奖典礼上，麦可一个人就拿下了8个奖项，创下当时单人单届获奖数的纪录。当晚，他穿着一套缀满水钻的军装外套登场，每次他上台领奖，全场观众就跟着站起来欢呼。那一夜，几乎所有人都明白，流行音乐的版图已经被重新划分了。同一年，百事可乐找上麦可拍摄一支广告，片酬高达500万美元，是当时史上最高的广告代言费。但拍摄过程中发生了一场意外，舞台上的烟火装置提前引爆，火花点燃了麦可的头发，现场一片混乱。他被紧急送医，头皮和头发严重烧伤，事后接受了多次植皮手术。许多人后来认为，这场意外和之后的止痛药物使用是他人生轨迹转变的开端之一。我们继续往下看，成名到了这种程度，代价也开始显现。麦可走在街上会被人群包围，他甚至没办法像普通人一样去逛超市或公园。他开始改装自己的坐车，加装隔热玻璃，出门时戴上墨镜和口罩。这些后来被外界解读为怪异行径的举动，其实是他试图找回一点点私人空间的方式。据说有一次，他想单纯去一家速食店买汉堡，结果刚走进店里就被认出来，整条街的人全部聚集过来，他甚至没办法走回车上，最后是保镖连人带汉堡一起把他搬上车。麦可后来笑着说，那是他这辈子吃过最紧张的一个汉堡。这段时间里，麦可开始把更多时间花在他位于恩希诺的家中，那里有一个小型动物园，养着各种他从小就喜欢的动物。他特别喜爱黑猩猩，后来收养了一只名叫泡泡的黑猩猩，两人经常一起出现在公开场合，泡泡甚至会跟着他坐在后台。麦可说，动物从来不会用名气来评价他，我们只认得他这个人，这种纯粹的相处让他感到放松。外界对麦可外貌变化的关注，在这段时期开始急速升温。他公开承认进行过几次整形手术，主要是鼻子的部分，原因可以追溯到童年时期父亲乔瑟夫对他外貌的批评。但媒体和大众的反应远远超出了单纯的好奇心，逐渐演变成一种带着嘲弄意味的关注。这对一个本来就敏感纤细的人来说，无疑是雪上加霜。同时，他的皮肤颜色也开始出现明显变化，从原本的深褐色逐渐变浅。许多人在当时并不知道，麦可其实患有一种叫做白斑症的皮肤疾病。这种病会破坏皮肤色素细胞，造成不规则的色块。为了让皮肤色调看起来均匀，他不得不使用化妆品和药物来调整，而这个过程在外界眼中却被简化成一个充满偏见的标题。这段时期，媒体开始给他贴上各种标签，怪人麦可成了八卦版面最爱用的称呼。他在恩希诺的庄园里建了一座高压氧气舱，原本是想用来治疗皮肤问题并尝试延缓老化，结果被一家小报物传成他想睡在里面延长寿命，
这个荒谬的传言后来竟然被广泛引用，成了关于他最常被提起的都市传说之一。接下来还有更多精彩内容。1985年，迈克和歌手莱昂内尔·里奇共同创作了一首歌，目的是为了非洲饥荒救援募款。这首歌叫做《天下一家》。录制当晚，几乎所有当时最重量级的歌手都到场，包括布鲁斯、史普林斯汀、史蒂夫、汪达和辛蒂·录播。制作人昆西·琼斯在录音室门口贴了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"放下你的自我"，提醒这些巨星们，这一夜没有人是主角，只有一个共同的目标。这首单曲后来募集了超过6300万美元的善款，送往非洲协助饥荒地区的人民，也让迈克开始更深刻地意识到，自己拥有的影响力可以不只用在音乐上。这是他人生中第一次把镁光灯转向别人，而不是自己。最后，我们来看这段故事的结尾。到1980年代中期，迈克·杰克森已经不只是一个歌手，他成了一种文化现象，一个时代的符号。但站在这个位置的他，内心却越来越复杂。名气带来的不只是掌声，还有失去的隐私、改变的身体，以及越来越多人对他真实样貌的揣测和误解。他开始构思下一张专辑，这次他想说的不只是节奏和舞步，他想谈谈这个世界出了什么问题，谈谈种族歧视、环境破坏。喜欢的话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下集见，拜拜。